那我们都说今年是一个大车之年，今年出现了很多九系的旗舰车型，那并且呢今年也是一个混动大年，有很多的增程混动车型。那今天我们看到这款车呢，对于吉利英赫来说也是一款非常非常重要的车，那甚至可以说是他们今年最重要的产品，它就是吉利今年的最新旗舰吉利银河 M9。那之前呢，我们已经给大家静态感受过、拍过这台吉利银河 M9 了。那今天呢，我们主要围绕它的动态来讲。那主要有两点，那第一个是它首发搭载的吉利浩瀚 H5 这个智能驾驶辅助系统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它这台车在场地里面它驾驶的感受。那在正式开始之前呢，我们还是简单和大家过一下这台车的一个基本的概念。那它这个尺寸车长呢超过了5.2米，并且轴距呢达到了3030。OK， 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概念，它是一个中大型的六座的车型，它这个尺寸呢也对得起这个命名啊。那首先第一个部分呢，我们还是先和大家来看一下这辆车搭载的一个辅助驾驶系统，吉利浩瀚 H5。那之前呢，我们已经在同一个地方，就是这里重庆，已经给大家拍过了领克900上搭载的那一套吉利浩瀚 H7。那么 H5 和 H7 差在什么地方呢？那其实它们的硬件配置以及实现的功能呢，其实是差不多的。那同样都搭载了一颗激光雷达，另外摄像头的数量啊，以及像素啊，都是一致的。最大的差别在于 H5 方案搭载的是一颗英伟达 Orin X 芯片，算力254 TOPS， 而 H7 采用的是英伟达 Solar U 芯片，算力700 TOPS。在功能上呢，也都能实现像车位到车位这样的比较高阶的功能。OK， 下面我们直接开始实测走起。那今天我们在重庆深度体验了吉利银河 M9 上的浩瀚 H5 辅助驾驶。首先，它支持车位到车位的能力，在车位上激活后就可以实现自主跨楼层过闸机。这套车位到车位采用的是行车加记忆泊车拼接的方案，也就是说起始点的停车位都要事先记忆一次。我们的体验地点是在重庆，这里最大的特征就是坡道多、隧道多。我们的路线中选择了一段有好几公里长的解放碑地下隧道。那其实隧道里对于定位的影响会比较大，可能会出现定位的迟滞和偏差，从而影响体验。但是我们全程除了车速慢了一些，被后车鸣笛催促，基本没有出现其他问题。隧道里的分叉和红绿灯识别也很准确。变道方面，这套系统的变道有标准和激进两个档位，在标准模式下，它的变道可能会比我预期的稍微慢一些，但如果你开车只追求一个轻松舒适的话，那就完全没问题。在这里我们展示两次变道，大家来感受一下它的响应速度如何。连续的超车感觉。那另外，这样的绕行和大路口通过能力呢，也是 H5 的必备技能了。OK， 绕过去，这也挺快的。对面车一走，立马绕过去。讲完了优点，我们再来聊聊缺点。那首先，这套系统在很多场景上的博弈呢，做的还是相当保守的。例如这样的汇入主路，它总是要等到主路完全净空后才会向前走。那并且这套系统呢还会有偶发的走错路的状况，比如这一次，那系统想要向左并线，但是最后一刻却走向了匝道。所以这提醒我们，无图方案有时候会和人一样看路不准，使用时要严格注意。还有一个较为突出的问题，那切入到泊车状态后，它的车速会更低。我觉得这一定是后续吉利的优化重点。在动态体验部分，这次有一个重点呢，就是高速弯道爆胎。这也是我第一次这么近距离看车辆爆胎试验，并且我还坐进了车里。坐在车里什么感受呢？其实除了爆胎的声音和瞬时泄压带来的车身抖动，你几乎感觉不到吉利银河 M9 在车身控制上有什么变化。那这就是吉利数字底盘带来的安全性上的冗余。当车辆检测到爆胎时，车辆会自动分配扭矩和制动力，从而稳住车身的循迹。分布式三电机也能够让车辆实现诸如像华尔兹掉头这类独特的能力。如果这样的车位呢，我们这样正常开，那其实是很难开进去的，那至少也要揉库揉好几次。那有了这样的功能呢，那吉利银河 M9 的前后分布式三电机总扭矩可以达到916米，这样它在交叉轴这样的越野项目上也能够轻松脱困。
甚至呢他们还展示了一个爬70%坡度的坡道。总体来说，吉利银河 M9 是一款开起来很舒适，但是底盘性能又很出色的车型。那虽然它的价格还没有公布，但很有可能是在30万这一级别。那么在这个级别里，它的底盘性能就是最能打的选手之一。